串门的，串门的，三号楼的，刚从超市买的东西。串门的，啊，是吧？对，送礼，过节，节日好。这挺好啊。哎，好的，谢谢。出门在外，身份都是自己给的。哒哒哒哒哒，送完喽。对，给人放下就得了，人家睡觉呢。睡觉了，你这也休息啦？啊，拜拜。看我这手艺，孩子，你下车看看，你看阿姨的手艺，好厉害呀！我家这楼上的香包沙包。看你闻闻，这里20多种药配成的。哇，这是您自己调的？啊，这怎么卖呀？那10块。沙包呢？沙包这10块，这是8块。要个这个，这玩意儿一对儿，一对儿。告咋玩，宝贝儿？就是，自己玩呀。哎呦，好厉害你！自己玩也行，俩人怎么俩人玩也行。拿个这个多好看呢，宝贝儿啊！这个阿姨都给拿你闻闻这啥玩意儿呢？你闻闻，我一天都闻不上两个，你看看。我只有10块钱，那我来个这个吧，这不要沙包，对，要个哪个形状的呢？这是手机可以少，对，我这也够辛苦。你买啥了？你干这？我送单的，送啥单呢？你都个孩儿，送外卖呀，送文件，这不送的螃蟹？文件也行是吗？文件、水果都行啊。走了啊，路过看好的再来啊。哎，好，拜拜。好复古啊！哎呦。8596，可以了，拜拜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喂喂喂喂喂，一会儿电话那头，喂，你个大菠萝啊，给我放下！吃的大烂瓜，扔这么多，应该捡回家给我家狗狗吃。哎呦，不行，腐烂了。他这个声音好熟悉啊，我好像早就刷到过。不是我。啊，你好，拜拜，走了。开业大酬宾，现在全场低至5折。人均80吃烤肉，哎呀，走反了，等一下，咱们走反了。碳烤肥牛80，人均80，吃得饱。过生日啊？嗯。来，生日快乐，拜拜！祝大家中秋快乐，双黄莲蓉，我得拿好了，15块钱呢，掉了就没了。嗯，直接就咬到黄了，好幸福啊！嗯。实不相瞒，给你们看看。嘻嘻，到母校了，看到没？这才是我的母校。谁的蛋糕呀？你是不是直接要吃啊？你要吃，你就拿出来。一会儿再吃。啊，那再塞回来吧。那吃完饭再吃。哦，这么多好吃的。这个冰包给你放进来。好，拉上拉锁。这俩谁过生日啊？我的。生日快乐。啊，好，拜拜。皮卡丘，怎么长成这样了？哟，快说谁想我了？怎么回事？啊，你好。他想我了，啊，就吃辣椒油拌面，你放点卤，这油，对，放点卤，嗯，这哪行，吃卤多快？怎么回事？吃了个辣椒油还有醋的拌面，都给我员工呢，得放卤啊，多快？是什么东西啊？是玉米。哦，是玉米啊，我还以为大钻石呢。啊？玉米是吗？吃的玉米，月饼啊，月饼啊，我以为顾客说的是玉米，顾客直斜了眼瞅我，这人什么耳朵呀？玉米玉米的，告诉他月饼月饼的。你好，问一下前台在哪呀？前台是吧？取价。好的，谢谢。哇，咱们虽然吃不起，咱们可以坐着感受一下。虽然我不吃，但我得坐一坐。哦，哦，嘿嘿嘿。人不名媛摆拍吗？咱们闪送员摆拍，送月饼给他，送礼。东汉，哦，登记，好的。咪咪来，咪咪来，来咪咪来，月饼来。你好，闪送，房子好破气啊！我什么时候能有个小房子啊？